能治愈，我已在此等候多时了。要试试埃斯特拉清理外来的植物，需要我有绝对的力量才能干涉命运的走向。我就是这样遇见他，而后他改变了我的命运。有玫瑰的香气陪伴，你们今夜会有一个好梦。不要把我跟你们曾遇到的其他血族相提并论，他们臣服于血，而我臣服于他。要试试埃斯特拉特有的树莓塔吗？是的，是我做的，但我不知道它尝起来会是什么味道。神父不在的时候，一般会由我带领镇民祷告。前任镇长跟我说，这也算在警长的职责范畴内。有一株我养了很久的玫瑰，久到我和它的根都已深埋于地下。在花开之前，我会一直留在这里。埃斯特拉的警长向您致意，我已在此等候多时了。我有绝对的力量才能干涉命运的走向。我就是这样遇见他，而后他改变了我的命运。到最后我才知道，我所为他奉上的竟是应灭他的原罪。多漂亮的玫瑰啊，在这么贫瘠的土壤之上还能开出如此美丽的花朵，应属他的恩泽。无论他想要什么，
即便是我的性命，我也会双手献上。只要他醒来，只要他亲口对我说。清理外来的植物需要十分谨慎，即便残留一点枝叶，也可能会影响到玫瑰的生长。希望他们能知趣地自行离开。因为巡夜的工作，中午我需要休息，请勿打扰。对我的工作有什么建议，可以留言，我会看的。他将他的血赐予我，我将我的一切奉献于他。我所说的，也只是我的一厢情愿罢了。长夜尚未了尽，请与我同行。身为警长，不该让旅客承担独自外出的风险。